大家好，我是中医老马。冬天到了啊，咳嗽这种疾病呢发作越来越频繁。今天呢就给大家讲一讲咳嗽这种疾病的发病的病因和病机。在这个视频的后半段呢，我会利用一个病例给大家讲一讲咳嗽我们临床上的治疗方案。大家想一想，咳呢是有声无物，而嗽呢是有物而无声，两家加起来叫咳嗽。从中医学角度来看呢，咳嗽是什么原因引发的呢？病因。讲病因就讲到了病位。咳嗽呢，它的病位一定在我们肺，而我们《黄帝内经》中讲了，五脏六腑皆令人咳，而冬天咳嗽就是我们肺的一个功能失调而引发的病理表现。那么它的病因，第一个就是呢风寒，冬天主寒，风寒之邪外息，而引发肺的宣发肃降功能失调。第二个呢，咳嗽也可以发生一些基础性病变，你像我们的肺的一些病变，像肺的肿瘤啊、肺癌、肺结核啊这些疾病。第三个呢，是我们脾虚以后化湿生痰，痰湿上阻于肺，而肺呢使我们胸阳不展而引发的胸闷咳嗽。所以说病因呢，一个是外，一个是内。那么所产生的临床症状病机，不管是外和内所引发的，都是使肺的宣发功能失调，而气直冲声门，而引发咳嗽。临床的症状呢，就是咳而有痰或无痰。痰呢，作为它的病理标志产物，或者是黄色或白黏或泡沫样。讲究这个咳嗽，有的呢就是夜间特别容易，有的呢白天容易，有的呢是受冷容易，有的呢是受热冷易，有的呢咳嗽口干口渴而无痰。在中医学角度可以分为寒咳、热燥。我们《黄帝内经》讲，肺属润脏，也叫做呢焦脏，喜润而恶燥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临床治疗肺的功能的基础就是滋肺阴、养肺气为主。所以说这些症状我也说了，这些病因病机我也说了啊。所以说咳嗽这种疾病呢，是根据它外在的表象，而我们提出了有寒咳、热咳和燥咳。下面呢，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给大家讲讲这个燥咳，也就是阴虚咳嗽，我们临床上怎么治疗。这个患者呢姓白，白女士，42岁。她呢咳嗽是怎么来的呢？就是有一次感冒以后发热症状缓解，但是咳嗽阵阵，无痰，口干口渴。说感冒以后发热的症状缓解了，出现了咳嗽持续而无痰，口干口渴。大家通过这几个症状，我们不看别的症状，就可以认为是什么呢？感冒以后邪热已退，但是呢邪热伤肺阴，伤肺阴以后而引发肺的宣发功能失调，而肺气直冲声门，引发咳嗽。这就是我们临床所讲的阴虚咳嗽。而阴虚咳嗽我们临床上用什么药来治疗呢？你像我们的百合、麦冬治疗的制剂都可以。而咳嗽呢，一定要宣肺止咳、平喘止咳的，你像我们的化痰止咳的百部和我们宣肺止咳的杏仁儿，同时我们再加一点补肺气、利肺阴的药物，就能解决我们这个阴虚咳嗽。阴虚咳嗽大家一定要注意几点呢？第一点就是感冒以后邪热灼烈肺阴而引起的肺阴虚。第二点呢，就是肺气直冲声门而引发咳嗽。只要我们降肺气、滋肺阴而宣肺止咳，就能解决我们阴虚的咳嗽。关于这个咳嗽的视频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